在这颗星球上，无数的文明更迭，人类的每个文明都不断在物质与精神上发展、提升和轮回，一次次的毁灭，一次次的重建。有的人迷失在物质世界，有些人选择探索真理。尽管真理难寻，修行的路充满陷阱与诱惑，让人失去方向。但有些灵性修炼与修行的精髓，如琥珀般被保留了下来。他们在这场大游戏中，在各个文明中，在各个朝代中，因着机缘而出现，也因着各种条件而消失，等待再次的出现。这些教导总是超出与突破当朝人们的制约以及既定的思想，故对于人们而言，总是难以理解的神秘。欢迎来到琥珀神秘学院。大家好，这里是琥珀神秘学院，我是阿吴。阿吴之前说要跟大家讲讲《禅密要法经》的白骨观不净观，有同学问怎么还没有消息呢？因为阿吴懒了，这经典又可快速成就的方法虽然很棒，可是光想到要把经文呈现，又要用影片的方式来说给各位听，阿吴就觉得累呀。因为是讲白骨观不净观，画面呈现太可怕，大概会吓到一些小朋友，或被黄标。画面太唯美，又没有上白骨观不净观课程的张力，干脆阿吴化身为一只白骨精来教好了啦。总之，等到阿吴打起精神想教，再来设计课程喽。这堂课我们来聊聊定吧，也就是佛家所说戒定慧中间的那个定。自古人类修行的方法百百种，从东方的静坐、数息、念佛，到西方的冥想、静心、静默、祷告，有发现吗？这所有的修行方法都指明了一个方向，就是安静与宁静。所有的方法都是试图让修行的初学者可以把混乱、躁动的头脑思想渐渐平息下来，去达到一个比较安静的状态，达到一个可以独处而头脑不骚动的状态。在日常生活中，只要养成固定静心的习惯，不管你使用静心的内容方式是哪一种，只要每日短暂的平静，就足以让人们回到工作与生活岗位上，拥有更清晰的思维、更降的能量，可以把一团糟的生活整理到简单、明确、较为舒服的轨道上了。仅仅只是养成习惯，每天花一些时间，就可以有这样的功效了。这里的重点与前提是每天与养成习惯这两者，这种平静与宁静的力量就足以改变大多数人的生命走向。但相信真有尝试的人，或是正在做静心冥想，荧幕前的你都知道，事情总是不会这么简单。生活中的事件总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内心的情绪虽然有所改善，但也时常因着事件与回忆的激荡，又进入了下一次的混乱当中，如此循环不已，不断循环在平静与混乱、混乱与平静中。虽然情况有改善了，但似乎不够，这是很多修行人的心声。这是因为大多数开始静心冥想或尝试过一阵子的人们，并不是很了解修行的正确观念与方法和许多眉角。阿吴跟大家说，除非你是菩萨转世，不然没有方法与方向的修行，进步的速度是缓慢的，并到某个程度会停滞不前的。这就是琥珀神秘学院出现的原因。因为在修行的路上，有时的平静与独处的安宁只是准备阶段而已。这在修身养性、
为人相处，在人世间的做人做事都有很棒的成效，这很棒。但阿吴不是要打击你。如果把修行比喻为一场旅程，这还没踏出家里的大门呢，还只是在准备旅行时要带的衣服、水、食物的阶段。保持心里的宁静，与人相处和乐，多多帮助他人，体谅他人，行善做好事，这些都很好，但放在修行上，只是在准备行李而已，也就是所谓的资粮位，就是存积好旅行的粮食阶段，根本还没有出门呢。但很多人的修行就只停在这个准备阶段，或只知道这个阶段，距离喜马拉雅山的峰顶还有108000公里远呢。这里的修行是指目标为了悟空性，也就是悟道。虽然这还不是最终的圣杯，但我们先以悟道为目标的话，得正定，也就是所谓的三摩地，就是一个中间站。得了正定后，自己才开始依稀知道要怎么自我去有效对峙心中的各种思想与情绪，才会比较有把握，才会进入一个比较快速有效的练习。得定以前，阿吴都称为修行的初学者，都是在新手村里，不论你是练习了10年还是1个月，这是因为得定后的修行效率、觉知的程度都远远优于得定前，像是一个徒步者与一台汽车的速度差距那般，无法相比，这是质的跳跃。而阿吴也说过，所有的神通魔法也在得定后出现或发生的频率与自我掌握练习程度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得定就是修行中的重要关键了。市面上所有的有关第三眼、高我等等的基本门槛，也是要得定后，自己才会有那么一点点的把握。试问在你心思情绪都还无法得到有效对峙时，要怎么去分辨那声音到底是高我，还是其他鬼，还是小我思想呢？所谓高我无疑一直都在，但当你内心无法平静时，你无法听见那声音。所以修行的初学者，重点应该放在如何得定上，只要得定了，所有神秘之门就会渐渐开启。你还是可以去玩玩，去试试一些关于第三眼、关于高我或能量的练习，但在当你得定以前，应该把这些视为好玩的游戏，视为餐后的甜点，而应该把练习静定、得定的方法当作主餐，这样才是正确的做法。每次吃饭时，先把主餐吃完了，再吃饭后甜点。每次练习时，先练习得定的方法，练完了再来练能量或直觉力的游戏。虽然阿吴知道这样说并不讨喜，毕竟小朋友都只爱吃甜点零食嘛。真心爱你的人多说几次还要被白眼呢。所以话说回来，这一切都回归到得定的重要性上。毕竟在修行路上的勇者大多都还卡在新手村中，偶尔看到有人即将或已经离开新手村，阿吴可都是比你们还开心哦，开心到终于有理由吃大餐、喝好酒、通宵夜唱、shopping、开 party 了呢。所以我们要再来说说有关定这件事上，因为离开新手村的人少，所以定这件事总是令人费解和产生许多疑问或误解。让阿吴再来尝试解释给你听吧。在六祖坛经中，六祖慧能说唯论见性，不论禅定解脱。意思是说，修行的重点是看你能否悟道，禅定的境界并不是最重要的。没错，六祖大师真是说得太好了。有人会说，阿吴，你这不是自打嘴巴吗？明明一直强调定的重要，现在又拿出六祖说的话来否定禅定，搞得我头好乱啊。不，那是你没搞清楚状况，让阿吴来解释给你听。六祖这里说的唯论见性，不论禅定解脱里的禅定，是指所谓的四禅八定。四禅指的是初禅、二禅、三禅、四禅。四无色定是指空无边处定、实无边处定、无所有处定、非想非非想处定。上述这些合起来统称为四禅八定。这些四禅八定的名词与定义，我知道听起来很复杂与玄奥。事实上，这些就像六祖说的那样，并不是很重要，这些都是定境的程度的标记而已。
自古许多学人就症结在这些名词上，转不出来了。这些都只有自己深入定境后，再来看才会可以定锚自己目前在什么地方。这些都只是一个坐标，可笑的后人却只会拿这些名词来说嘴。他们会说，我到了地基禅，我到了是无边处定等等，这完全没有意义。自己到了什么地方，只有自己能心领神会，拿出来和人比较并没有什么意思，只是做作秀而已。六祖说的就是不应太过注重这些定的境界，如果太注重这些，就是搞错重点了。那么虽然看起来四禅八定很厉害，但修了几辈子也是无法脱离心守村的。即使你这辈子真的修炼到了非想非非想处定的传说中最深入的定境，不好意思，以阿吴的标准，你仍然是在心守村，只不过可以在心守村称王而已。因为阿吴说的戒定慧中的定，并不是指四禅八定，而是指正定，也就是三摩地。四禅八定这些境界，并不是阿吴说的正定。这两者都是定，但有什么差别呢？接下来让阿吴来说明给你听吧。请想象一下，有一透明的玻璃瓶，里头装着水和许多沙子。玻璃瓶里的水中总是会有一些莫名的水流与涡流，甚至出现水龙卷，常常把水中的沙子搅和在水里，让水变得愚浊不清。在这个例子，沙子就是你的思想，水流与涡流就是你受的制约与业力，而水就是你的觉察能力，也就是观心法门里的观。当受制约的头脑不自主地开始想，业力持续引爆，水面上是湍急的水流，水下是许多水龙卷，你的思想不自主地被搅动。此时沙子头脑思想总是误以为自己是自由的，有主动权，其实它只是被水流的力量无情地推动，而在现实，沙子头脑思想的流动的惯性又会增强水流的强度，如此互相彼此相成与相成，互为因果。到底是谁先发动这场惊天动地的派对，已不可考。此时整个水瓶里的水都是污浊不清的，并且还在持续愚浊中。人们的头脑持续在乱糟糟中，而你的觉知和觉察力呢？就像那愚浊的水，早已不再透明清澈，此时所谓的觉知对你来说都只是好听的话语了。此时对你来说，觉知这个东西已经像都市传说那般虚无缥缈了。你已经分不清楚沙子与水，它们已经水浓于血，血浓于水了，已经如胶似漆。你已经分不清楚什么是思想，什么是觉知了，你已经一团混乱了。此时因为某个原因，人们开始决定每天要花一点时间静心冥想了。随着每日的练习，渐渐地让混乱的心思有了沉淀的机会，减少了水瓶的摇晃的次数，也减少了水流的旋转力道，部分的沙子已经渐渐下沉，人们终于觉得变得安静与宁静。但水流时常仍然会莫名的搅动，水龙卷依然在你猝不及防的情况下出现。经过了好几年的练习，思想不断的扰动又安宁，安宁又扰动，终于进入深深的定境之中。此时水里的水流也都缓和了下来，沙子几乎都沉淀到水底了，水瓶呈现一片透明的舒服感。有人会说，这就是定了。许多人都以为这就是佛家所说的定了。是的，这是定境，但不是所谓的正定。这是四禅八定，因住不同定境的深度，水流的扰动与沙子沉淀数量各有不同。此时这个人的肉体会在打坐中渐渐呈现休眠状态，精神体可能会去到某些维度的世界。确实此时可能没有了思想扰动，业力都暂停了，但他的身体，他的肉体依然在这个星球上，因为生理呈现休眠状态，所有机能都被降到最低。所以也许可以一坐就是7天，或是好几年，不吃不喝不呼吸也都不会死掉。但只要他的精神一回到这个星球，水流的动力就会被启动，依然还有力量。虽然比起修行前水流的力道已经少了许多，但沙子仍然会继续搅动，这个现象自古困扰着许多修行人。这就是这堂课阿吴给你的回家作业，也是众多修行人的心中都有的共同的疑惑与疑问。
要怎么样才能不再有水流的动能呢？要怎么样才能不再有业力呢？要怎么做沙子才能不再被带起呢？要怎么做头脑思想才能止息呢？自古修行的人们辛辛苦苦的，花了大半辈子与自己的思想对抗，与之抗衡，最后还是无法完全驯服它，水下的暗流依然存在，这该怎么办呢？大家好好想一想，参一参，下堂课阿吴再来给大家解答。先这样，拜拜。